最近我刷到了一个非常诡异的视频，就是杯子里放一根点燃的蜡烛，浇上水，它居然不灭。今天我也要试试。今天我们来拼这款只有4块的拼图，它只有4块，我就挑战4分钟内拼好的。先把最长的这一块放在边上。如果每块拼图为5个基本单位，横着最多只能放下5个，竖着最多4个，那整个盘子就是20个，和拼块的面积是相同的，所以我们只能斜着放，把边缘部分给用上。和前面推算的一样，果然是斜着放的，因为这4块是无法拼成一个完整四边形的，所以它只能斜着放才能放得下。这是一款紫金鲁班锁，打散它需要找到特别的一根，用力推出来，这根取出来后整个结构都会散架。它一共就只有6根，但想要把它组装回去难度是非常高的。现在我就把详细的步骤给大家演示一遍，按照顺序从左往右开始拼装。这款鲁班锁是最原始的一款，起源于鲁班之手，最初是他给儿子做的一款益智玩具，儿子用了整整1晚上才把它装回去，难度可想而知。现在我已经快把它组装好了，可能会有人说这太简单了。确实，你们经常看我视频，早就见多识广了，觉得它简单很正常。我想说的是，后面你们看到的这些复杂的层出不穷的鲁班锁，都是以它为基础设计出来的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是中国最古老的拼图七巧板。提到它，可能很多人都会说它是小孩玩的。这7块木板不同的组合有几百种，也是有一定难度的。今天我就挑战2分钟内拼好它。这2块三角形是一样的，先放它们。他们2个就占了一半了，要是把这2块做小一点，难度会高出许多。有些宁可散步，也不敢刷朋友圈，因为有的姑娘总爱发自拍的照片，她们腰肢纤，她们的脸很尖，可她们总是会说胖了胖了。这速度可以啊，才用了1分钟，哎，又一次低估了自己的实力。车位少，停车难，自古以来都是一个难题。今天这款拼图就叫停车场，用最短的时间把这些车停到各自的车位上，这就是今天我们要做的。先从比较大的越野车开始，然后放小轿车，还有跑车。这么多的豪车，如果有一辆是我的就好了，我就选择最后那个放不进去的。手扶拖拉机，我家里已经有一辆了。再说这停车场也不让进啊。这次我先把这个比较难缠的放进去。哎，车位永远都是这么紧张。从这个轮廓来看，这2块放在一起是比较合适的。这一辆调整一下方向，再把这个拖拉机放进去，感觉差不多了。哇，终于拼好了，用了30多分钟，成绩还是可以的。最后我们再把这个支架给装上，虽然说不上是严丝合缝，但也可以说是水泄不通了。今天我们来挑战多一块三角拼图，玩法就是把这一块小三角也加入到里面。以我的实力，2分钟内应该差不多。我们先把它取出来，这一块的长度刚好，应该是放在这里的。先从大的开始，再放第2块。把这一块长的放进去，然后小三角。哎，这就成了吗？
可是缝隙还有这么大呢，是不是给我少发了一块？今天我们要玩的拼图叫雪花，玩法是把这3个相同的拼片平铺进框内。它虽然数量上只有3片，但难度认证等级却是8级。话不多说，我们计时5分钟。先把第一块调整到一个合适的角度。这3块拼图每一块都有5个角，不同的排列组合方式一共有5的3次方，125种，再加上反面，那就是250种。这么多，我要拼到什么时候？好吧，那我就调整好状态来打这场持久战。我们可以先找到2块搭配在一起，这样行不行？角度好像不对，上面的空间有点……这就好了吗？才2分钟不到。不得不说啊，有时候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关于这款拼图的认证难度等级，我们只能做个参考，因为它是我认证的。今天我们要玩的 puzzle 就在这个盒子里，要把它取出来，首先我们要打开这个盒子，这个盒子也是带机关的，这样直接划是划不开的。从这里可以看出一些端倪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孔，应该是有一个钉子的东西顶住的，我大概知道它的结构了。已经是星期六的晚上0点，朋友来电约我去逛逛书店。哎，果然是欠打，拍几下它就开了。这里面是一个活动的螺丝钉，那这个地方应该是磁铁了，很简单的一个机关。下面我们就开始玩这个吧。看着好眼熟啊，这不是鲁班立方吗？只不过是多了几块。那这样的话就简单了，看看我的手艺还在不在。先让这2块搭配在一起。这个鲁班立方有很多种搭建的方法，我只记得这一种了。现在我们把盖子盖上。哎，装反了，坏了，被吸住了。宁可散步也不敢刷朋友圈，因为有的姑娘总爱发自拍的照片，她们要只是在网上买的不沾水的沙子，听说倒进水里很好看，我们来试试。家里最近有老鼠了，在网上买了个老鼠夹，它虽然体积很小，但也是可以夹东西的。如果在家里闲得慌，还可以用它练你的反应能力。其实它只是一个钥匙扣，所以夹到手也是不痛的。真正抓老鼠还得用这个。这是一个困扰我很多年的小魔术。这把剑是如何穿过牙签的呢？今天我终于知道什么原理了。我们看回放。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你们看清楚了吗？上个视频中很多人表示还是没有看清楚这把剑是怎么穿过去的。这次我直接在中间位置做一个拦截，我们来看它是从哪里过去的。现在各位应该都已经知道它的原理了，它就是从这边绕过去的。因为它的速度太快，所以我们肉眼是看不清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款解压益智玩具平面滚珠。它的玩法是在最短的时间内把这些打乱的珠子红白分开。它虽然是一款解压玩具，但是要做到红白分开也是有一定难度的，非常考验你的手眼协调。当然了，它还有一个高难度玩法，就是像这样做到红白相间，这个难度就高出了很多。我玩了很多次，这个是我最快的成绩。今天我就来试试传说中的钻木取火是不是真的。烟冒的挺大，却没有火。这个是我在网上买的念力陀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收到很多粉丝私信，让我玩这个 3D 立体便签纸，撕下来的每一张都可以折成一个立体的景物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是粉丝推荐的 3D 立体便签纸。哇，这么厚啊！这里应该有几百张了。这一款的主题是上海外滩，每一张撕下来都可以折成一个老上海实际的景物。这个是黄包车，许文强。不明的小楼藏着一段满脸沟壑，分不定是美是丑。这撕下来的每一张都是人民币啊！
不仅心痛，而且手还酸了。它这后面是有一个灯带的，我们把它打开。这款立体便签纸做出来之后的效果比我想象中的要好看很多，特别是细节部分处理得非常仔细。这里面带的还有一个防尘罩，我们把它装上。撕下来的这么多便签纸，把它们丢了有点可惜了，但是它们还能做什么用呢？大家来帮我想想办法。上次钻木取火失败之后，我在网上整了个专业的设备，几根干木头，关键的是这个火绒，怎么用呢？这里面也没有说明书。用手的话，这个也太慢了吧，还是用这个吧，象征性的记个时。是把它放在下面吗？哎，不对啊。我知道对是梦对，我知道将军说的话不一定对，我知道最后做我自己的分辨，请你安静点，请你。哎，我又失败了。这是一个非常神奇的杯子，我们把可乐倒进去，用手狂捏几下，它就会变成冰。不到1分钟就变成冰沙了，谁想来尝尝？物理学上有一种非常神奇的现象，当几颗粒子形成一个整体之后，再将它们分开，无论相隔多远，只要改变其中一颗，另外几颗也会同时做出相同的改变。这种现象叫量子纠缠。这是2颗非常神奇的骰子，只要你第一眼看错了，后面你再怎么努力也会一直错下去。其实它是这样的，同样的事物，你换个角度去看，可能会得到完全不同的结果。今天这款立体便签的主题是江南水乡，撕下来的每一张都是一幅江南风景。现在用你的眼睛盯着这个圆形的中间，不要眨眼。我开始晃动的时候，是不是看到了有一枚硬币的残影？当我停下来，它果然是一枚硬币。这不是最重要的，重要的是我们还可以继续。又出来了一枚。理论上来讲，只要我不停地晃，就能得到无数的硬币。今天我们来解密10枚硬币难题。如何将第10枚硬币放进去呢？找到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先移动上面这2枚，这样就全部放进去了。把这个盘子反过来就是更高难度的玩法。这个东西叫冬雷阵阵，是一款鲁班锁，上面写着天地合，乃敢与君绝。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想办法把这2块分开。它是一个榫卯结构的，大力是出不了奇迹的，这里面有东西卡着。一般遇到这种情况都是要拍打的。哎，这招在这里好像没用，其他地方也没有机关了，难道和这首诗有关？写的什么我也看不懂，还是用我自己的方法吧。还是打不开，好吧，我放弃了。在网上刷到一个好玩的视频，火柴花式虐狗，今天我也来试一下。你别起晕，你就把头转过去，拨给我消息，我牵你撒子们。这是一个不寻常的滑梯，一般的滑梯都是从上往下滑的，这个滑梯却打破了物理定律。仔细观察，你能看出这是什么原因吗？同样奇怪的还有这个反重力屋顶，小球会顺着屋檐往上爬。这个时候你还会轻易相信你所看到的吗？发现一个黑科技的独轮车，无论是多么险峻的环境，它都能平稳地走过去。真的这么稳吗？我就不信了，让他来走一次钢丝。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玩过了很多拼图，都只有4块。今天我们增加数量，挑战一款有5块的烧脑拼图。这款拼图的最快记录是1分钟，我看能不能打破它。可以看到它的拼盘有5个角，而这些拼块每一块都有5个角，这也就是它的难点所在。我们要找到合适的角度，没有什么好方法，只能一一去尝试。这里是不能有缝隙的，拼好之后要严丝合缝。
有点意思啊，这个难度确实比我想象中的要高。现在只剩下2块，这样就简单很多了。好的，搞定了，才用了50几秒啊！今天又是超常发挥的一天。据说这个盒子里的东西倒出来后，1天都装不回去。10分钟搞定它，一共有6根长方形的木条。哦，它可以两搭配在一起，这个就简单了。奇了怪了，怎么调整都有2块不能合在一起，要学会逆向思维，这样也不行啊。马上就10分钟了，还是不行。这个东西你们见过吗？它是一款益智玩具，确切的说，它属于鲁班锁的一种。我们看啊，这2块是一样的，都有一个 U 型的开口。它的玩法是把这2块合成一个整体。我来演示一遍。好，这就成了。可能刚才的速度有点快，很多人没有看清，我再来一遍。这2个豁口要对准，2个大拇指一定要同时用力推。好，非常完美。其实这个玩具是有年龄限制的，15个月以上的不建议尝试。玩这款拼图的时候，一开始我想走捷径，所以就按照它的木纹来拼，到最后一块才发现这些木纹原来是假的。在浪费了40多分钟后，我放弃了投机取巧的方法，一块一块的去尝试。虽然用了很长时间，但最后也终于把它拼上了。通过这次拼图的经验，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卡 bug 一时爽，一直卡很可能会掉进坑里。今天我们来撕立体便签纸，这一款的主题是《流浪地球》里被冰封的城市。今天我们来拼无限细胞拼图升级版，这里一共有43块，最小的只有这么大。角上这个是固定的，我们就从这里开始。2分钟了，找到第1块。哎，不行啊，不会前面的错了吧？还有最后1块。好，终于拼好了。如果没有脚上固定好的那一块，我可能1个小时之内拼不好。这是一个让我困惑多年的小魔术。我们把3枚硬币放进这个匣子里，用一张白纸盖着它们。从这里可以看到硬币。接下来将发生的一幕比较神奇，可以观察我的动作，看能不能找到破绽。3支铅笔全部从这里穿过去了，我们再把它取下来。可以看到纸虽然破了，但是硬币完好无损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原理吗？上个视频中我表演了这个铅笔穿过硬币的魔术，很多人说是硬币的问题，还有人说是我视频做了剪辑。其实没有这么麻烦，这里面最关键的就是这一张纸，它挡住了一些不为人知的真相。如果没有这张纸，这个魔术将会是这样的。现在的益智玩具我不得不吐槽一下，真的是太益智了。这个长方体可以放进正方形这里，这个瘦一点的呢也可以放进这里。那这个圆柱体你们知道放哪里吗？对，也是这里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知道是放进正方形这里。最后是我们的这个拱形门，你知道放在哪里吗？没错，还是这里。这张卡片上有一个2维魔方，我只需要轻轻一晃就可以将它还原。这还不算什么，如果是这种比较乱的3阶魔方呢？仔细看，同样也是瞬间还原。这是什么原理呢？你们看出破绽了吗？今天我来表演一个从来没有失过手的魔术。你把这张扑克牌撕碎，撕碎之后把它放进这个盒子里，我可以让它瞬间还原。还原？我不相信。还原吗？现在我把这个盖子盖上，再给它施加一个魔法。打开之后它就变成了一个完整的。怎么少了一个角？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只有4块，却是8级难度。玩法是把这一块也加入到里面，10分钟搞定它。这2个是一样的，这2个也是，
所以我们可以按照对称来拼。这个角多了一点，这样拼还是不行，确实难度挺高的。我用了一个最笨的方法，把4块拼图的不同组合都试了一遍，还是放不进去，太难了。已经快半个小时了，我还没有找到思路。现在我把它的尺寸告诉大家，数学好的可以算一算，它是不是无解的。这款4块的拼图，昨天我拼了半个小时都没有找到答案，所以就把它的尺寸公布了出来。视频发布之后，很多人艾特我说他们找到了方法。那么下面我们就来验证一下这个方法是不是对的。真的放进去了，没想到大家的智商都这么高，用最简单的纸片就把它搞定了。我居然拼了这么久，而且还没有拼好，这次真的糗大了。这个盒子里有一根绳子，是完整的一根，我们从中间把它截断，可以看到这里已经断开成2根了，然后再把它推回来，它又恢复成了1根。这是什么原理呢？你们知道吗？今天我们来测试牛顿的噩梦，这是一个金属的空心管子，我们把这枚铁块从上面放进去，由于地心引力的原因，它很快的就落到下面。接下来我们集中精力在这枚铁块上，用意念控制它下降的速度，可以明显的看到它比刚才的速度慢了很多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原理吗？这是粉丝寄来的一款拼图，据说难度等级是8级。啊，就4块啊？真的有这么难吗？好吧，我就用4分钟搞定的。这4块拼图的大小是一样的，而且拼盘也是对称的，那我拼好之后的图形一定也是对称的了。哎，就差这么一点了。我按照的是旋转对称来拼的，我觉得我这个思路是没有问题的。遇到了一点麻烦，这个空间看着挺大的，怎么放不下呢？我要换个思路了，不能再按照对称来拼了。最近有很多粉丝问我视频里出现的这些东西在哪里可以找到？其实我有好多都是在得物买的，款式很全，还有艺术家联名的正品拼图合抄完，而且现在还有新人优惠。哎，拼进去了！看它这个图形，之前我还猜测它是对称的，看来是我自作多情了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拼图是把这一只小猫也拼进去，它一共只有4块，我就挑战4分钟拼好。这4只小猫的形状是一模一样的，我现在可以按照对称的方向去拼，这样一边一个，然后再放中间。这里还是多了一点，果然没有这么简单啊！也有可能我的思路是错的，是错的。啊，什么情况？这就放进去了？这也太……时间还不到1分钟，是我太厉害了吗？其实它还有一个高难度的玩法，我们下个视频再挑战。上个视频中我只用了40秒就拼好了这个小猫拼图，今天我们继续来挑战它的高难度玩法。这次的拼盘不是对称的了，这样可以排列的组合方式就多了许多。果然这次还是有点难度的，该用脑子了。这2只让它们顶头放，下面2只也一样。哎，终于拼好了，不容易啊！居然花了我1分半钟的时间，难度太高了。玩魔术靠的是手法、道具和演技，你们觉得这3个里面哪个最重要呢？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前几天我在网上买了一个益智玩具，它中间有3个圆环，2头被2颗木球挡住，从这里直接出是出不来的，这头也一样。一开始我怀疑是木球有问题，检查之后发现它很牢固，无法转动。研究了1个小时也没有解开，最后我决定问客服要答案，然后我整个人就裂开了。Nice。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是把这一块红色的也加入到里面，把里面的全部倒出来，先找一个角开始。哎，不对啊，这不是又回到了开头了吗？目前我还没有思路。这一块的形状比较特别，我们先不管它，把边上的先拼好。哎，这次好像可以，希望前面的没有错吧。
现在只剩这一块了。好的，全部放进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和之前的相比，拼块之间发生了哪些变化呢？哎，这里有个锤子，把它带回家。不过我目测这个木栅栏的宽度好像不够。哎，我说怎么没人拿呢？原来是拿不出来啊。我来试试，中间拿不出来，可以从下面拿。还是年轻人脑子好使啊。我玩过很多鲁班锁，其实它们的原理就是我们传统的榫卯结构。这个叫二女正夫，不用一根钉子和胶水，合上之后只需要一根木塞，就可以牢牢的把两根木头连在一起。榫卯工艺的种类有很多，这个叫方材钉子结合，这个是桌面和柜门常用到的揣榫。最后这一个和鲁班锁非常像，把这一根放在中间，它的名字叫三根直台交叉。你们知道它是用在哪里的吗？今天收到了一个朋友寄来的快递，是一个新型的木盒，上面插着一把剑。朋友说这是一个机关盒，而且打开之后还有惊喜。看到这句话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把它打开了。上面的盖子可以活动一点，这把剑也可以稍微移动，但是好像没有什么作用。奇怪了，别的地方也没有可以操作的空间了。我想起了之前玩过的一个鲁班盒，它是可以这样拍开的。我们来试试。这样还是不行啊？难道要先把这把剑拔出来？哎，我已经使出浑身解数了，实在打不开了。可是我真的想要里面的东西啊！你们来帮我想想办法吧。这个新型机关盒，我试了很多方法都没有把它打开。就在我一筹莫展之际，没想到我无意间的一个操作，居然不小心把它打开了。我们来看看它的机关，这里面有3片可以活动的木片。刚才的旋转就是利用离心力把它们甩进去，再拉动这一根木方就可以把它打开了。这个机关设计的非常巧妙，而且这个盒子的外形用它放个求婚戒指什么的也是很不错的。这把锁就是非常著名的爱因斯坦锁，它的玩法是打开锁取出钥匙，据说也是没有几个人可以把它解开的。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这把锁的内部结构，锁把被几个木块挡住了，移动这一块可以打开一点。要完全打开，我们还需要调整滑块的位置。最后再把这一块往左边倾斜，这样它就可以打开了。再取出里面的钥匙。你们觉得这把锁可以用来锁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是把这4块不同形状的木块放到这个盘子上。盘子也是比较特别的，上面有这种凸起的木棍，这样我们去放木块的时候就会受到很大的阻碍，这也是它的难点所在。拼好它的世界纪录是20秒，今天我就来尝试打破这个纪录。如果我们一块一块去尝试的话，4块就需要尝试16次。按照每秒1次来算，我还是很有希望破纪录的。时间快到了，要加快速度了。哎，好可惜啊，就差了1秒。今天我们挑战把这5个人一样的拼图放进这个盘子里，10分钟内搞定的。有些难度啊，才4块就放不下了，更别说5块了。这块可以这样放，有进步，已经放进去4块了，但是最后一块差的有点多，除非要把它掰碎。哎，还是剩下1块，已经半个小时了。最多只能放进4块，我决定还是向客服要答案。任选4块放进去，看到他这个回复，我有一种被玩弄的感觉。4块的话，我还不是分分钟搞定。哎，这就是做题不审题的后果。永动机真的存在吗？我们看一个视频。永动机我做出来了，铅笔用热熔胶加上3节电池，2万块的可乐名粘上纸子，另一头加1块磁铁，铅笔头放个螺丝，给它一个力，机转就是永恒。同样的方法把电池粘上，还有螺母。2万块的可乐我没有找到，用这个代替。最后粘上磁铁。现在我们给它一个外力，让它转起来。永久几乎是不可能的，我们到明天看看。这是一款非常神奇的拼图，我们先把它倒出来。接下来我要把它快速拼好，并且把这2块也加入到里面。现在这是它的初始状态，先把这一块小的放进去，再把这一块也加入。神奇的是，经过这一系列的操作，这个框还可以套上去。
还没有结束，我们用托盘把它盖住，再打开，你会发现拼块发生了变化，这2块红色的连成了一颗爱心。今天我们要玩的这款拼图一共只有8块，但是却有365种不同的解法，而且每个解法对应一个日期。它的规则是这样的，我们要把这8块拼图全部拼进去。拼好之后，它有2个空格，一个代表月份，一个代表哪一天。像我随便拼的这个就是8月3号。接下来我们来拼一个指定的日期，就今天吧，6月1号。先把6月份包围起来。专门去拼一个指定的日期，难度还是挺高的。哦，终于搞定一个了。如果用这个拼图来当日历，可能每天都要早起了，每次更换日期都要全部打乱。哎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觉得以后就玩这款拼图了，每天更新一种解法，这样我1年的素材就都有了。这是非常神奇的2块拼图，从正面拼起来它是严丝合缝的，但是我们反个面，从背面拼在一起的时候，它就会出现一个长方形的孔。这是什么原理呢？你们知道吗？这是我自己做的一个魔方，它和普通的魔方一样，同样是6个面6个标准色，不同的是这个魔方对所有的玩家都是一视同仁的，即便是魔方的世界冠军用这个魔方，我也敢和他一较高下。如果你是魔方的初学者，建议先从这个魔方开始练习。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叫 XO，它的玩法是把这6块拼图平铺进这个框内，这3块是一样的，这3块也是，5分钟内应该可以搞定。盘子的形状是对称的，我的思路是先让它们这样2搭配，组成3组，这样搭配在一起，最后会有一个 X 放不进去。如果是先把这3个 X 放进去，再把 O 穿插里面呢，还是不行的。哎，这拼图有点意思。最近有好多粉丝问我，这么多拼图玩具你都是从哪里入手的？可以点开评论区去造物 APP 啊，618期间登录就能领1000元现金红包，全场最高立减240元，海量魔玩手办资料库，超10万款商品全网比价，拒绝踩坑。没事逛逛交流区，还有神秘新日好礼等你来领哦。最后这一块 X 的位置一直确定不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哎，我前面和答案错过了很多次，还好没有超时。今天我们来拼这款非常有创意的立体拼图，拼好之后它是一个非常可爱的杯子，这是它的底座和盖子。拼图一共有96片，像这种背面带凸起的是可以卡在底座上面的，我们先把这种全部挑出来。杯子还是挺好看的，就是有些不平整，我来修一下。这是一个空心的铜管，这颗铁球它的直径太大，没办法装进去。但是事情也不是绝对的，我只需要稍微施法，就可以用手指控制它，慢慢的下降，然后再慢慢的升起来。原理很简单，你们能猜到吗？今天收到一位粉丝给我寄来的这个东西，一个瓶子里装着一个魔方，他让我把这个魔方取出来，前提是不能打破这个瓶子。一开始我以为魔方是有问题的，用手摸了一下，发现它就是普通的魔方，瓶口这么小，很明显是倒不出来的。这个时候我意识到他有可能是在逗我玩呢，这根本不可能取出来。但是我转念一想，如果真的出不来，那它是怎么进去的呢？今天我们来取出这个瓶子里的魔方，前提条件我们是不能打碎这个瓶子的，那这样的话就只能打碎里面的魔方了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把螺丝刀，把这一块撬起来，把螺丝拆掉。这套方法拆下来呢也是比较容易的，其实真正困难的是怎么把它装回去。对于经常玩魔方的来说可能比较容易，但是对于我来说就比较困难了。这是我第一次把一个魔方打散。好的，魔方已经组装回去了。本来我是想直接把它装进瓶子里的，但是我试了很多次，确实难度太高了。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，据说每13个人里面只有1个人能够成功。规则是将这5条蛇平整的放进这个框内，介于它是9级难度的，我们就计时半小时。像这样的是可以搭配在一起的。哎，这最多只能放4块了。哦，差点忘了，它的规则是可以让拼图产生变形的，但是不能把它掰断。
不知道你们家里有没有别用的旧手机？如果有的话，跟大家安利最近网上很火的转转 APP， 他们家回收旧手机的价格真的是高。我一台用了2年的 iPhone X 都卖了2000多，还有顺丰免费上门收货，我家都没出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划算，你也赶紧去试试吧。这一块我们可以稍微用点力把它按进去。好的，全部放进去了，而且它的周围还是有空隙的，只可惜超了5分钟。昨天下午闲来无事，我就玩了一会儿小侄子的七巧板。这一玩不要紧，居然有了一个重大的发现。我觉得我这个发现可以申请诺贝尔数学奖，并且要求诺贝尔亲自颁奖，这不过分吗？这个像忍者飞镖一样的东西是一款益智玩具，叫魔晶尺。我们要做的是把这个飞镖从正方体上面取下来，它可以在上面转动来移动位置。官方认证的难度是3颗星，我自己玩过之后觉得它至少应该有6颗星。我用了1个下午的时间才找到了解开它的步骤。为了方便大家看清楚，我把这个带三角的面标成了1号，旁边是2号，上面5号，下面是6号。字幕里出现的这些数字的顺序就是它的正确解法。它就像一个路线复杂的迷宫，这11步一定要全部走对才能出来。现在已经到最后一步了，我们把这个稍微倾斜就可以取出来了。魔晶的种类有很多，从1星到6星大概有60多种。后面的视频我会持续更新更多有趣的益智玩具。前2天我这个七巧板的新玩法申请了诺贝尔奖之后，很多人表示不服。就在昨天，我收到了一位粉丝的私信，说要向我发起挑战，并且发来了这张照片。这个拼法确实是我没有想到的，下面我们来验证一下是不是真的可以摆出来。哎，真的可以。那好吧，这个诺贝尔奖我决定让给你了。巧克力的无限吃法你们知道吗？据说这样吃巧克力永远都吃不完。我们先这样斜着切一刀，再竖着切一刀，然后把它移到左边，这样它就会多出一块。把这一块切了直接吃掉，非常奇怪，这样吃好像味道更甜了。按照这个方法我们还可以继续往下切。你们看，切了这么多它还是这么大。把一根辣椒放在铡刀上，用力按下铡刀，这个时候神奇的一幕就发生了，辣椒在被斩断之后瞬间复原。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拼图是把这一块圆的也加入到里面，感觉难度不高，5分钟搞定它。把它们全部取出来，这种带直角的把它放在角上，哎，这不是又回到开头了吗？这拼图挺难的，我们玩会儿游戏休息一下。这里面有很多的精品游戏可以选择，好像又找到了小时候的感觉。点击左下角组件，下载这个悟饭游戏厅就可以玩了。啊，终于搞定了！看这4个角，居然全部都是带弧度的，太坑了吧！